亚我们也特别注意到，有很多机构啊都在针对2024年的投资方案，就投资者进行更多的这样的我们叫做啊这个预期，或者呢是市场形势的分歧。葛明先生，不知道你记不记得，曾经在我们思想先驱报中，我们特别推荐了一位叫做路易斯啊盖夫的啊这样的一位，曾经是一位法国人士啊，曾经参与过法国军队，后来在这个香港金融危机之后，在中国研究亚洲市场啊，对于中国经济的一些看法。那么今天啊，盖夫创建的 Gavelco 啊，这样的一家著名的投资于中国的啊，这样的一家机构咨询公司啊，就发布了对于中国市场的一个看法。那么 Gavelco 集团的联合创始人盖夫是表示，现在中国市场实际上是世界上价值最好的市场，这样的一个说法啊，与现在很多主流的看法并不一样。他更进一步，他说啊，投资者现在应该购买的是什么？医疗保健、旅游还有奢侈品这样行业公司的股票。他认为啊，说现在呢，中国企业的利润可能会在未来一段时间里就出现大幅的上涨，会出现一个非常有吸引力的投资机会。他就说呀，说不管你是和日本比还是和印度比，现在中国股票基本是有史以来最便宜的啊。现在的中国股市呢，是被出现了明显低估的状态，而且呢是处在一种不理性的恐慌状态。那么 Gavelco 的这样的一个判断到底有没有道理呢？我们先看盖夫以前的预测是不是正确啊。他呢的确是曾经做过一些后来看来成功的预测，比如说他看好2020年的日本，成功预测2018年欧洲会出现熊市等等等等啊。但是去年他也曾经失误过，比如盖夫在8月份认为中国股市其实已经可能会出现看涨反弹，但是到了年底沪深300指数下跌有 8.7%。 其实不仅仅是 Gavelco 啊，还有其他的一些全球基金现在呢似乎也对中国股市的情绪有所改观。比如说 Raymer 的首席投资官现在说啊，说目前的形势呢可能是某一个拐点啊，今年买入中国可能是一个令人兴奋的机会。但是也有一些集团和投资方面的公司对于中国市场啊仍然是持比较怀疑的态度，比如施罗德就认为说呢，短期的举措呀的确对于中国的资产可能会有战术性的提升，但是如果要实现结构性的增长还需要更多的努力，还要再看啊。那么这个盖夫啊的确在看亚洲市场方面啊是相当独到的眼光。2020年5月，当时呢是逆市场潮流而动看涨日本，之后啊整个 TOPIX 指数是上涨了 71%。 2018年6月的时候，他也是成功预测全球熊市会从欧洲开始，那么之后呢 MSCI 欧洲指数是下跌了 16%， 当年12月跌至了历史低点啊。现在呢啊，盖夫是从2021年峰值损失了6万亿美元的中国股市中看到了机会，说呀，有史以来最便宜的市场，让我几乎想要动用杠杆来购买这一些优质的中国股票。那么有关于盖夫先生的这个判断，何平先生，你认为是不是啊？现在是为时过早，看反了方向，看准了方向，还是怎样的一番评估啊？嗯，如果你在这个时候高买中国股市啊，未来能不能暴涨，能不能挣钱，这个是一个非常专业的一个咨询公司或者是股市的投资的专业人士应该讲的话。我只能讲很粗糙性的一种观感。我觉得去年的这个中国的股市啊，出现了一个情绪性的一种打击啊，很多原因造成的，除了中国政府的啊对自己的政策的不清晰，加上二十大或之后的人事的组织始终没有完成，到几个月以前好像就是不久以前在完成所谓的中国金融委员会的这么一个权力框架啊，那么呢再加上疫情之后对人们的重创，还有一些原因，有人就在蓄意的做空中国，还有人就在努力的这个唱衰中国，还有人啊是对中国的经济形势做出了基本上在我看起来是荒谬的，但是彼此抄袭的啊这样一种看法。西方的媒体你就看一看啊，几乎讲中国的问题的人都是在重复啊地方债务、房地产啊，然后这个习近平的这些想法或者是人口下降，很少有真正的动静
重复的都是这些东西。那那么啊，投资者啊，从华尔街啊到这个香港到亚洲的很多的投资基金的人，对中国没有真正的真切认识。他们可能有很好的专业素养，但是他们对中国的市场每天都是看西方的这个报纸，能看出希望吗？但是这个里面还有一个更关键性的背景，就是美国的经济出了问题，所以美国采取强有力的这种加息的手段，这种非常的手段，对于中国这样一个市场来讲，它必须是采取一种等待时机，因为那个时候抛出大量的资金，等于是被鳄鱼吃掉了。所以现在的情况呢，开始形成某一种呢啊急迫点啊。李强总理已经开始正式上任了，对吧？啊，然后呢，他又开始组织他的人马，他要展示出啊，他作为一个中国的经济的一个最高负责人的啊，这样一个执行者的这么一个使命。如果经营这一仗啊，李强打失败了，那他基本上未来几年没有什么事情，大家对于必有他的希望，所以他必定打赢这一仗。对于习近平来讲，失去民心是非常明显的。但是民心的背后是民生，如果民生你最终支撑不起来，其他的都是空话套话。而且以今天中国老百姓的民智的程度，他们手里的对世界手里的资金和他们对世界的认知，他们真的就会想尽办法把更多的资金逃离中国，更多的人可能离开中国，或者即使在中国也只能呢跟着你一起等死。很多的因素啊已经迫使习近平啊不得不重新思考你这个定力到底定在什么地方。如果老百姓啊等待不了你这个定力，他不能等到五年十年以后再来实现你的战略理想，现在您都顾不了，那就更惨了。哎，在这个股市里面也好，经济形势也好，政治情况也好，它有一个互相的病毒的效应，如果大家都悲观看待它，那么它就真有可能会实行一个很糟糕的日子。所以在这个时候啊，习近平也好，李强也好，不管谁负责吧，他要给市场一个呢小糖果啊，一个小红包。但是真正需要的是你要长大啊，你要知道这个红包自己能够使用，你要这个红包的机制，或者是你的未来人生的一个改变，是你整个的啊一个更宽阔的一个范围。所以中国的股市现在不是说，我看了华尔街日报，看了啊这个彭博通讯社啊昨天和今天的一些评论，都是说、啊、你扔进这些资金呢、啊、这就能不能看的看啊能不能突出这个市场啊，还是有怀疑。我在这段评论呢，我认为是同意的。但是问题是啊，中国的工具远远不止一个资金的问题，中国的工具是它的政策的调整能力，它的这个资源的调配能力，它在上市公司股民结构甚至监管这些一个现代化的一个啊证券交易所必要的一个条件，中国是有能力改造它的。在我看起来，中国的股市毫无疑问是世界上最强大的股市。虽然跟美国相差很远，但是把其他很多的国家选得远远的，什么啊东京啊，这都是一时的泡沫而已啊。什么其他的国家基本上跟中国不在一个量级上，什么新加坡啊，什么欧洲啊，都不在一个量级上。真正的中国的挑战是自己只要加以改造，它的代表的目标是华尔街。哎，好，谢谢何明先生的解读啊。那我们六度旅行管家，你的旅行全策划。注册或登录六度世界，点击右上角机器人按钮，然后选择六度旅行管家，就可以开始与 AI 对话了。你好，很高兴能为你服务。你打算去哪里旅行呢？我想去希腊。太棒了，希腊是一个美丽的国家。你对希腊的哪些方面感兴趣呢？比如历史遗迹、美食、海滩，或者其他的。海滩和美食。好的，了解了。你有没有任何饮食禁忌或者特殊的饮食要求，比如素食、无麸质食品等？不吃牛肉。好的，我会注意在推荐餐厅时避免牛肉。你计划的旅行时间是多久呢？四天。了解了。你是打算独自旅行还是和他人一起？这会影响到旅行的安排。与父母一起。好的，我会考虑到这一点。你的预算大概是多少呢？这会影响到住宿和餐饮的选择。1000欧一天。好的，这是一个相当宽裕的预算。你对住宿有什么特别的要求吗？
比如希望住在市中心，或者希望有海景，或者需要特别的设施。希望有海景。根据你的需求，我为你找到了一些在希腊的海景酒店，这些酒店都有很好的海景，你可以根据你的喜好和预算来选择。接下来我将为你规划一个4天的旅行行程。你希望在这4天里每天都去海滩吗？还是希望有1天或2天去参观一些历史遗迹或者市区？1天海滩，2天历史遗迹，1天市区。根据你的要求和我从网络上找到的信息，我为你制定了以下的旅行计划。第一天，海滩。你可以选择去希腊最美的海滩之一，比如 Elafonisi 海滩或 Navigo 海滩。这些海滩都有清澈的海水和美丽的景色。在那里，你可以尽情享受阳光和海滩，或者参加一些水上活动。第二天和第三天，历史遗迹。第二天，你可以参观希腊最著名的历史遗迹之一，雅典卫城。在那里，你可以看到帕台农神庙和其他古代建筑。第三天，你可以选择去德尔菲，这是一个古代的宗教中心，也是世界遗产之一。或者你也可以去克诺索斯宫，这是欧洲最古老的城市之一。第四天，市区。在雅典市区，你可以参观一些有趣的地方，比如古老的波卡区、现代的购物中心，或者一些美术馆和博物馆。你也可以在当地的餐厅品尝希腊美食，比如希腊沙拉、烤羊肉和橄榄油面包。住宿推荐。根据你的预算和要求，我为你找到了一些海景酒店的推荐，这些酒店都有优美的海景，同时也提供高质量的服务。餐饮推荐。在希腊，你可以尝试一些当地的美食，比如希腊沙拉、烤羊肉和橄榄油面包。但是请注意，由于你不吃牛肉，所以在点餐时需要提醒服务员。希望这个旅行计划能满足你的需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需要更多的信息，欢迎随时向我提问。